唱著别人的故事很深刻，田馥甄让 Hebe 回温了。在我的少女时代主题曲《小幸运》创下华语歌在 YouTube 首次破亿的记录后，田馥甄俨然成了电影主题曲女王，陆续唱了《美女与野兽》华语版主题曲、追婚日记的姐等歌。近日田馥甄在为中国电影后来的我们献唱主题曲爱了很久的朋友，单曲一曝光就攻占 KKBOX 即时榜第三名，破亿女神发威，众粉接驾。听田馥甄总觉得隔了一层纱，也许是歌手的个性使然，再伤心再痛苦的情歌总带住点距离感，也因此唱片公司借力使力，渺小、魔鬼中的天使、不醉不愧等歌曲成了为他量身打造的冷调系歌曲，充满个人性格的田馥甄于是成了鲜明标志，是一种商业感柔和著文清风的歌手品牌。